和大家一起来观看这场电竞盛宴。牛魔控制能力挺不错的，但需要一定的装备支撑。凯后期爆发高，但也需要发育时间。而海月打 poke 消耗可以延缓对面的攻势，为队友们更快的到强势期提供保障。 EDGM 控制链很稳定，多个英雄手里都有控制，这阵容配合的好，可以让对面动都动不了。纪小满先手控到亚莲，纪小满交闪，亚莲带走了纪小满，拿到一血，这把稳了呀。亚莲作为队伍的 C 位拿下了这个一血，为后续的比赛奠定了非常好的基础。亚莲前期拿到了一血，打下非常好的基础，这样发展下去，不用到后期伤害也会非常恐怖。这把稳了呀。凯前期打坦克都很难造成击杀，通过一技能回血拉扯进行发育就行。猪八戒控制很多，要注意猪八戒摇人来抓单。你所看过的第一场王者荣耀职业比赛还记得吗？对我来说印象特别深刻，2020年度世冠决赛，当时九成百里守约 FMVP 皮肤呼声很高，结果被让三追四了。我的名字大概是叫亚莲吧。可以看到双方阵容势均力敌，仅从阵容上看不出哪一方比较容易赢，就看选手们精彩的发挥了。交给我吧，这次绝不。海月开启大招，将干将莫邪拉进自己的绝对领域，即将上演一场单挑好戏。亚莲这边通过对线中的细节操作，经济已经取得初步的领先，领先了快400，持续压制就能。纪小满用一技能消耗了亚莲不少血，两分半左右，双方经济差接近1000 ，EDGM 领先了14.5%，差距还不算太大。就看 EDGM 能否把雪球滚起来。An enemy has been slain。佣兵协会说，我适合钱少事多的顾客。流星斩。绝对不要得罪佣兵协会的人，他们的执着真是超乎想象。凯前期打坦克都很难造成击杀，通过一技能回血拉扯进行发育就行。猪八戒控制很多，要注意猪八戒摇人来抓单。为什么要逃？凯开启大招，拥有格挡伤害效果，萌芽的技能会被凯的大招格挡住，从而让萌芽失去输出。我的记忆有限，不想给仇恨留有空间。主宰暴君降临，防御塔护盾消失。EDGM 目前经济领先，疯狂搜刮野区资源，想着进一步扩大经济优势。亚莲这里用一技能消耗到了纪小满，我的名字大概是叫亚莲吧。 An enemy has been slain。开始撤退。大数据给出当前 EDGM 的胜率有 55.6%， 但也仅仅是当前罢了，随着比赛的深入，这个数字还会不断变化的。海月和牛魔展示了高端操作，临危不乱的打满输出。高端操作，
开局到现在 ，EDGM 野区掌控力很强，不断搜刮野区资源，控制率达到60.7%，胜率明显较高。肚子总是咕咕叫。5分半左右的时间 ，EDGM 经济领先了2600，多出 MTG 经济的18.6%，真打起来差别不算太大，主要看阵型和地形的影响。EDGM 对抗鲁英雄亚莲抢到线权，趁对方还在清线的时间，提前落位到主宰内圈的位置，卡住对抗鲁视野和路线，争取到位置优势。亚莲这边在蹲草，他的经济有机会带走对面迷路的小脆皮。有限，不想给仇恨留有空间。牛魔一个大招，往地下一砸，砸孔了。这边凯将姬小满击倒，这波打完可以先把龙拿了，该拿的资源先拿到手。团战里爆发的人头不多， EDGM 打得还挺稳，以小优势暂时领先。现在防御塔的预警边界会根据英雄的当前位置显示不同强弱的提示效果，可以更好地帮助大家掌握安全距离，不管是压塔还是抓人都变得更高效了。不想给仇恨留有空间。凯也很谨慎，反掉 buff 就跑，不做过多的纠缠。大概是叫亚莲吧。纪小满带走凯，这次绝不搞砸。孙膑进化解控，牛魔空大，猪八戒九齿钉耙控住亚莲和戈雅。这波双方看着很热闹，最后打了个一换一。海月这波团有点不在状态啊，戈雅这阵势看上去有点挡不住啊，只有猪八戒先手开他 ，MTG 才有机会打断他的发育节奏。纪小满交闪继续追，纪小满果断先手一技能控住海月，孙膑果断扔出大招，亚莲三技能把纪小满打残了。这波团战里亚莲表现极好，输出很高。是当之无愧的主力军。哇，这太厉害了吧！8分半左右的时间 ，EDGM 经济领先3000多，经济优势已经很大了。MTG 要小心了。8分半左右这个点，目前预估 EDGM 的胜率是63.9%，数据仅供参考哦。还是期待一下选手们接下来在场上的表现吧。咕咕叫。桥洞通风，寒露挡雨，烈风湾还有很多住宿免费的好地方。亚莲在草里蹲人，这经济有机会打一套的。由于局面落后 ，MTG 只能龟缩防守，不敢在野区和对手碰撞，导致 EDGM 抱团收割野区资源，继续扩大经济优势。戈雅经济甩开第二名一条街了，谁来找他单挑都得死。EDGM 抱团进攻野区，经济优势就要继续滚雪球。佣兵协会说，我适合钱少事多的顾客。An enemy has been slain.暴君获得长话，浩科出击。
我的记忆 EDGM 身上是有黑豹的， MTG 不着急接团，先避战，找准时机再出手。凯姬杀了猪八戒，鸽子把我当同伴了，大概是因为鸽子不够大。亚莲做出了永夜守护，加血加回复，又弱又能扛。交给我吧，这次绝不搞砸。EDGM 三线优势，活动的自由度变得更高了。我已经燃起来了。鸽子把我当同伴了，大概是因为我的肚子总是咕咕叫。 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 EDGM 这一局在塔方面的节奏掌控的是非常好，跟 MTG 是拉开了较大的差距，胜率也因此拉开了较大差距。绝不搞砸。为什么要逃？无时无刻陪伴着你，来企鹅 FM 听王者荣耀有声电台，从攻略到故事，从声优主播闲谈到 KPL 选手发声，一次听够。亚莲这个经济在草里蹲人是有机会一炮秒的。 EDGM 这边有主宰先锋在，可以强压一波。我的记忆有限，正所谓擒贼先擒王，这边需要猪八戒先手去开歌呀，逼他交技能， MTG 团战就有机会了。这波有主宰先锋，牛魔放了个大，居然控了。海月闪现跟上，借海月控住猪八戒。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纪小满被割牙带走， EDGM 想逼水晶，奈何没兵线啊，这紧急关头 MTG 能守得住吗？EDGM 这波没有兵线，想开团是行不通的，毕竟是人家的地盘，没有兵线打起来比较吃亏。EDGM 这边兵线优势很大， MTG 可不好处理了呀，这波戈亚秀起来了，这爆发伤害谁来谁遭殃。这太厉害了吧，鸽子把我当同伴了，大概是因为我的肚子总是咕咕叫。为什么要逃？交给我吧，这次绝不搞砸。MTG 这段时间最好先避战， EDGM 有黑豹 buff 加持，团战是更有利的，如果不是特别好的机会就不要硬接团了。双方这波谁也没占到便宜，唯独凯是例外，反掉了一个 buff， 也算是有点小收获了。现在 ADGM 的预估胜率非常高啊，光看着人头就知道 ADGM 优势有多大，不出意外的话这局应该是稳了。交给我吧，这次绝不搞砸。 ADGM 三路兵线齐头并进，雄赳赳气昂昂，我已经燃起来了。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
我是来抓你的，请不要乱跑。亚莲在这草里想蹲人，收手吧，你会受伤的。努力完成任务才能满足吧，把钱赚了才能吃饱饭。这波兵线是有主宰先锋的 ，MTG 要先青龙。鸽子把我当同伴了，大概是因为我的肚子总是咕咕叫。这波带着主宰先锋一起的，可以逼他。对面中路高地没了，我们又向胜利迈出了坚实的一步。猪八戒一技能成功晕住牛魔和凯，猪八戒二技能控住了凯。戈亚进场。戈亚发育的非常好 ，MTG 现在就看猪八戒先手能不能开到戈亚了。果然，到了后期双方都很小心，不想阴沟里翻船，打得很稳健。EDGM 这边人多，对抗路这个高地塔应该可以轻松推掉。EDGM 超级兵的兵线给到 MTG 压力很大。我的名字大概是叫亚莲吧。EDGM 这局游戏打团真是非常强势啊，现在已经领先了不少人头，胜率也是拉到了较高的差距。请不要乱跑。亚莲现在手里还有大量的金币，完全足够他后续换装，这将大幅度提升他的操作上限。 S31 赛季对野区资源和双龙羁绊的改动很大，打野在队伍中的作用被进一步弱化，前期可能更得仰仗中辅去带节奏。 EDGM 现在手握黑豹，战斗力很强， MTG 最好先暂避锋芒。我的记忆有限，不想给仇恨留。 EDGM 兵线优势很大，三路兵线齐推，这是在给 MTG 出难题啊，要先处理兵线了。我已经燃起来了。凯开大，蒙亚将海月变成刀侠亡魂，猪八戒二技能一爬撞晕牛魔和凯。EDGM 这波保一下这小兵，就有机会拆塔。这波不急着推塔，把人都先杀了。NTG 最终还是没能守住这波攻势，那我们恭喜 EDGM。